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视频。今天我们将开箱一款超级受欢迎的育儿装备 Stalker 成长椅。如果你想要一个既实用又时尚的成长椅，这个视频绝对不能错过。跟我一起揭开它的神秘面纱，看看它如何成为育儿中得力的助手吧。Stalker 是来自挪威的品牌，成立于1932年。最初他们做木质家具，后来专注于育儿产品。他们用心设计每一个细节，提升家庭的生活质量。Stalker 的成长椅在北美非常受欢迎，原因就在于它独特的设计和卓越的质量。首先，让我们看看这个成长椅的包装。Stalker 的包装一如既往的精致，确保每一件产品都安全到达。打开包装的瞬间，感觉在拆开一份精心准备的礼物，真的是特别令人兴奋。接下来是成长椅的主要部分，主框架材质扎实，座椅设计非常舒适，还有安全带和脚踏板等细节，真的是每一个部分都做得非常出色。现在我们来组装一下这款成长椅。按照说明书的步骤，组装过程非常简单，几分钟内就能完成，没有复杂的工具，简直是懒人福音。组装完成后，我们来体验一下。成长椅的高度可以随时调节，适应宝宝成长，而且座椅的设计符合人体工学，宝宝坐在里边非常舒适。现代设计让它和任何家居风格都能完美融合。Stalker 成长椅在北美那么受欢迎，主要是因为它的设计兼具时尚与实用。多功能可调节的设计和高颜值，让很多父母觉得这个成长椅不仅是家庭的实用工具，也是居家美学的加分项。这款成长椅最大的亮点就是它的可调节功能，无论宝宝多大，都能找到最舒适的位置。设计符合人体工学，材料耐用且易于清洁，高颜值的现代设计让它在任何家庭中都能成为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我选择 Stalker 成长椅是因为它完全满足了我们的需求，特别感谢我的婆婆送的这份珍贵的礼物，让我们能体验到如此高品质的成长椅。我相信这款成长椅不仅能为宝宝提供舒适的用餐体验，还能长期使用，真的是从一出生用到大，它的性价比非常高。宝宝坐的舒适，我们也觉得每一分钱都花得值。好啦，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这个视频能帮助你了解 Stalker 成长椅的所有亮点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个赞，分享你的看法，或者你们家的成长椅经验在评论区，我特别想知道你们的想法。喜欢这个开箱视频的话，那就订阅我的频道吧，更多实用的育儿小贴士和精彩内容等你来发现。有没有其他育儿好物你觉得值得推荐，或者对这款成长椅有更多疑问，快来评论区告诉我吧，我们可以一起讨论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期待下期视频与你再见。